大部分感冒不用过度治疗，记住这2招，因为太实用，触碰到很多人利益，导致视频反复限流下架。但是脱下白大褂，我也是一个普通人，希望我的科普能让大家获益，哪怕只有1个朋友给我点赞，我也会毫无保留的教给您。冬天是感冒发烧的高发季，很多人感冒之后就开始咽喉肿痛、咳嗽、鼻清涕，去药店买药，推荐你各种消炎的、止咳的，不买上几十上百的，你都出不来。其实，在医生看来，大部分感冒记住这2招就够用了，不用乱花钱。第一个，对症用药，金莲清热片，不管是普通感冒还是流感导致的发热、咳嗽不停、咽干咽痛等多种症状，都可以用它来清热解毒、止咳祛痰、利咽生津。第二个，多漱口，感冒咽喉痛的时候可以用温盐水漱口，每隔2到3小时可以漱1次，冲刷掉咽喉里的炎性分泌物，保持喉咙的清洁湿润，帮助减少喉咙的肿胀不适。你记住了吗？